豪车车主向洗车工呲水枪，只因放进豪车的钱包丢了，他认为是洗车工偷的。我真的没拿，我是要拿给你拿出来。你还嘴硬。关键时刻，家教老师及时冲过来解围。我姐她不可能偷你钱包。车主怒不可遏，随即从口袋掏出手机报警，谁料却掏出了丢失的钱包，这下尴尬。可骄傲的富豪怎么会道歉，只是随手掏出几张钞票。放这儿啊。干什么？我道歉。改花却默默收下了钱，他知道这样很没尊严，可他真的需要这笔钱。其实他还有个脑瘫儿子，虽然生活难以自理，但改花始终相信鼓励。向阳一直有个读书梦，可因为身体缺陷，高中后就没有学校收他。为了让儿子读书，改花找了个学校保洁的工作，老师上课的时候他就偷偷躲在窗户外记笔记，晚上回去再讲给儿子听。可这却惹来校长的不满，让他去财务结工资走人。改花百般请求却难逃辞退，最后他拿着水果找到老师，希望他能给向阳辅导功课，可得到的又是一番打击。我们班这么多孩子，再说了您儿子还是个残疾。你是一个人民教师，我再告诉你一遍，蒲老师，我儿子他不是残疾。不是你说你儿子的脑子不好使吗？不好使和残疾是两回事，你回去查一下字典。那边向阳在家里照看超市，有个小男孩整天吃霸王餐，向阳每次想追都追不上他，有时候还会摔个大跟头，他恨得咬牙切齿。晚上他想让妈妈为他出头，好教训那小子一番，可改花却没有这样做。还让妈去说你是咱家男子汉，你去说。改红希望他能自己解决问题，母亲不可能永远陪在他身边。不多久后，改红在人才市场找到了新的家教马老师。他之前是农村支教的，可是家长们都觉得上学无用，所以纷纷带孩子回去种地了。小马曾挨家挨户做思想工作，可惜最后也没留住一个孩子。他无奈收拾了行李进城打工。当小马第一眼看见向阳，一整个愣在了原地。改红让儿子给老师拿酸奶，可由于那双手不住的颤抖，酸奶直接喷了小马一脸，小马彻底崩溃，起身离开。改红则在身后死命地追。大姐，我挺不容易的，我就想找个工作，有点钱，在这个城市生活下来。你让我一个大学生去教那样的孩子，你给我开什么玩笑呢？房间里，向阳懊悔不已，捶打着不听使唤的手。母亲远远看着，心中五味杂陈。第二天，他又到人才市场找到了求职无果的小马。改红承诺不仅付他工资，还包吃包住。小马对现实低了头，这才跟着改红回家。为了留住这位老师，改红特地把主卧腾出来，自己和儿子挤在次卧里。为了付家教的薪水，他每天要打五份工，十分的辛劳。而向阳对此并不知情，反而向邻居小妹暗送秋波。小马看了向阳之前的试卷，问他这些都是谁教的。改红急忙说，是之前干保洁在教室门口偷听到的。全是错的啊，都是错的。说着，小马拿出一份全国试卷，给向阳两小时时间测验下。然而到了交卷时间，向阳连一半题都没答完，并且一道题也没有做对。小马气得将试卷摔在桌上，扬言就他的水平，考大学就是痴心妄想。大姐，你别费这个劲了。说着背起书包绝情离开，独留母子二人痛哭不止。不过改红仍旧安慰儿子说，他是世界上最聪明最棒的。晚上吃晚饭的时候，改红垂着头使劲扒了米饭，而向阳则手中紧攥着试卷，他不甘心，更不想放弃。可改红妥协了，他把小卖部的商品一一退货，晚上又把小马请到家里吃饭，这次是告别饭。改红依然感谢小马，让他彻底认清现实。其实小马也很惭愧，直言那天把话说太重了，可改红的心已经麻木。小马离开的时候，向阳跟在公车后面步履蹒跚目送老师，这不由得让小马反思，难道世上真有教不好的孩子吗？答案是没有，有的只是不肯下力的老师。第二天一早，小马便早早等在巷子口，拦下了打算回老家的母子。这瓶水，钱从我工资里扣。给马老师鞠个躬。改红重新燃起斗志，为了脑瘫儿子考大学的梦想，他每天又要多打几份工。小马尽心尽力，不仅教向阳知识，每天还带着他出去跑步。短短三个月，小马、向阳和改红就如同打了鸡血一般，他们的心拧成一股绳，就是为了向阳的蜕变。这天，那个吃霸王餐的男孩又来了，向阳和往常一样艰难的追赶，可最终还是让小男孩跑了。他气呼呼的回来问小马老师，为什么不肯帮他？为什么要帮你啊？连个小孩都追不过，你自己的事儿别人帮不了你。
向阳明白，隔天小男孩又来，向阳望向了老师，得到肯定的示意后，他不顾一切追了上去。这次他用尽了全力，像是对抗命运的不公。终于，他追上了小男孩，还要回之前欠下的债。经过一段时间的教导，向阳的成绩大有提升，小马激动的泪水在眼眶打转。当天晚上，小马以喝得烂醉为代价，帮向阳拿到了考试资格。改红激动的泣不成声，眼下只需要他回趟老家，办完相关的手续就好。一大早，改红就收拾了行李回老家，来回大概需要4-5天时间。他嘱咐向阳，学习不能怠慢，一定要好好听老师的话。可谁能想到，这是向阳最后一次见母亲了。眼瞅2个星期过去，改红依然没有回来，向阳每天都在门口苦等，直到小马接到警方消息，改红在回来的路上客车为了躲避摩托翻沟，一车人坠崖，无一人生还。小马看了下改红大姐，心中悲痛万分。他注意到改红的手里还紧紧攥着一份文件，就是为向阳办理的考试手续。大姐，我是马老师啊，松手吧，好吗？好吗？马老师拿走了文件，可面对空无一人的走廊，他再也忍不了，痛哭不止。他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做，更不知道能不能完成改红姐的遗愿。小马一直瞒着向阳，只说母亲有事耽搁了。可马上一个月过去，向阳似乎猜到了什么，他闹脾气，不肯学习，用绝食和小马抗议。小马只好将真相告诉他：我没有妈了，我再也不能叫妈妈了。两人处理完改红的后事，向阳来到母亲之前跳舞的地方，这里是他少有让他快乐的地方。向阳想为妈妈跳支拉花，小马老师唱着帮他配乐，虽然一次次跌倒，但向阳一次次爬起来，他倔强的要跳得更好，倔强的要活出个样子。后来向阳如愿考上了大学，并克服自己当了名老师。他的励志故事给无数脑瘫患者带去希望，而他的成功离不开母亲的鼓励和教育。这是一个真实的故事，致敬伟大的母亲，致敬每一份大大小小的努力，致敬冲破至暗活出光明的每一个生命。